石油怪兽特供，身高45米，体重23000吨，诞生日期1971年4月2日。Hello， 大家好啊，欢迎继续收看由 BOSS 的小卡为你带来的怪兽大百科栏目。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角特供，很可能是一只非常害怕孤单的怪兽了。毕竟每次他在登场的时候，可都不止一只怪兽参与作战呢。那我们就来一起看看他的故事吧。第一代的特供登场于杰克奥特曼当中。在归曼故事的一开始啊，这受到地球环境异变而苏醒的特供呢，便是重新的回归了大地，并且还跟这长得像海带一样的扎赞呢是展开了战斗。从他们两个所造成的破坏来看的话，我想应该是个半斤八两的级别吧。当然了，这特供呢肯定是要比扎赞稍微厉害一丢丢的，毕竟呢他最后还是赢得了这场战斗的胜利了嘛。一个字，绝。而在解决掉了自己这个对手之后，这特供呢当即便是继续对城市发泄起了自己多余的体力，也正是由于他的破坏，倒是间接的就害死了香秀树啊。当然了，要不是因为这个熊孩子在这个危机时刻还想要去救鸽子的话，这善良的香秀树貌似也不会牵扯进这危机当中啊。所以呢，面对这种危机局面的时候，还是请大家要量力而为嘛，要不然这逞能的话可能会害人害己的哟。也正是由于香秀树的牺牲精神，倒是吸引来了杰克奥特曼的援手。虽然他并没有进行实体化，但是呢却也依靠这斯派修姆光线暂时的赶走了特供。而后当香被覆盖上了白布之后，这不能够在地球上长时间存在的杰克便是跟香合二为一了。如此一来的话，我们所熟知的杰克奥特曼也就正式的诞生了呀。 Nice。而后当香利用奥特曼的力量顺利的加入了 MAT 队之后，先前那被赶走的特供由于是进食的缘故，从而是对人类的石油工业产生了巨大的破坏。虽然这 MAT 队在驾驶着潜艇的过程当中是搜寻到了特供的踪迹，但是由于香的鲁莽行为呢，不仅是令作战计划失败掉了，甚至还差点就害死了自己的队友啊。也正是由于他的骄傲自大，因此在这场危机的时刻当中，他连变身成为奥特曼的机会也是丧失掉了呀。于是乎在这样的过失之下，香队员也就被踢出了 MAT 队啊。说实话，这也不能怪人家香嘛，要是换成我突然之间有了这么强大的力量的话，那估计都飘到大气层以外去了吧。也就在香秀树反省自己的过程当中，这已经负伤的特供便是继续的破坏起了海底的石油管道，甚至是一路吃就吃到了炼油厂当中。虽然这 MAT 队的成员是十分的勇敢，与之展开了战斗，但是此时人类的攻击呢貌似又根本起不到作用嘛，特供就仿佛是进入到了无人之境一般的予取予求啊。而就在特供展开破坏的过程当中，端正了心态的香呢便是以英勇的姿态救出了被困的工人和队友，而这也让他是再次的拥有了变身的能力。于是乎这杰克奥特曼终于是跟特供展开了战斗。虽然在这决裂的过程当中，特供是处于劣势的地位，不过在被特供给喷了一口盐汽水之后，这勇猛的杰克貌似也是有点狼狈啊。如此一来，在这愤怒当中，这杰克不仅是一把就扯掉了特供的小短手，随后呢更是一击斯派修姆光线就秒掉了这个初代的特供啊。虽然这退场的节奏那是稍微快了那么一点点，但是对于一个新手怪兽而言的话，他也已经是做得足够好了呀。第二代的特供登场于泰迦奥特曼当中。在时隔了48年之后，这特供呢便是迎来了自己的事业第二春的机会啊，并且这一代可谓是把特供的特点给展现得淋漓尽致。在最初的设计过程当中，这特供的原型其实就是来源于好吃的章鱼小丸子，因此伴随着他在泰迦奥特曼的世界当中登陆了之后，这主角团们竟然也是吐槽他长得就像个章鱼子的。不过由于这特供在出现之后并没有做出任何危险的破坏，因此人类倒也没有任何对他做出攻击的理由，只有优信呢是出于担心的缘故而完成的变身，进而是想要在特供产生破坏之前将他给强行带离这里啊。虽然特供在这一过程当中并没有进行反击，但是依靠其身体上所生长的吸盘，光凭泰迦的力量完全是拼不过对方啊。而在切换成了力量更强的泰塔斯之后，这个眼见形势不妙的特供呢竟是朝着对方喷出了一大口的石油，直接就是滑倒了刹不住车的泰塔斯啊。而在眼看着泰塔斯站起来之后，这位竟然又是以章鱼的能力改变了身体的颜色，从而是进入到了一种类似于隐身的状态当中嘛。不过这种掩耳盗铃的技巧很快就是被疯马奥特曼给识破了，直接就是一脚将他给踹回了原形。但当特供再次使用了吸盘的技能之后，就算是能看到他却也是无力将其给挪开了呀。于是乎在看到特供吃饱喝足都开始睡大觉了之后，优信也是有点气得牙痒痒的感觉呀，感情你来到岸上就是为了吃饭睡觉的呀。 No God。
当然没有那么单纯嘛。由于这地球的环境是产生了异变的缘故，因此这便是唤醒了凶猛怪兽基斯特龙。而作为封印基斯特龙的主要战斗力，这被唤醒的特供也就准备与之展开战斗了。但是由于此时的特供实在是太过于年迈了的缘故，因此还找来了幽信过来帮忙。不过或许是由于基斯特龙的战斗力实在是太过于强大了一些吧，所以这泰迦在一开始的时候竟然根本就不是对方的对手啊。甚至为了保护泰迦，特供还为此是硬扛了基斯特龙的一招电磁波斩嘛。你这拖后腿的队友可真麻烦呀。或许是被打了一顿之后清醒了过来吧，这泰迦呢也是赶忙完成了形态的切换。在与隐身状态下的特供进行了一番分头夹击之后，这基斯特龙也就被特供的一发十万度火焰喷射给击中了呀。并且当特供通过旋转的方式让自己变成了火球之后，这基斯特龙更是被打得找不着北喽。也正是趁此机会呢，这基斯特龙也就被泰迦奥特曼给抢了怪头啊。而当他在完成了自己的使命之后，这特供呢也就返回了海洋当中。而这也算是特供成功的洗白的一集吧。第三代的特供登场于泽塔奥特曼当中，这一代的特供呢算是被动营业的一位了。原本在海洋当中睡得好好的他，却是在人造机甲赛罗诞生之后被吓醒了，因此无奈之下的他便是跟随着哥斯拉王一起组队登场了。而他们的这一举动倒也是印证了这句名言啊，消除恐惧的最好办法就是面对恐惧。不过他们两个并没有遇到人造机甲赛罗，就在他们两个刚刚登陆之时，姚辉便是迫不及待地完成了变身，想要阻拦这个毫无意义的送人头行为啊。如此一来的话，这泽塔奥特曼也就陷入到了被动的挨打境地当中。就算是这两位施展技能把他打飞出去之时，这泽塔仍旧是没有选择还手啊。随后当被打的是沉入海底的泽塔在看到特供他们继续朝着人造机甲赛罗进发的时候，泽塔连忙就是强打起了精神冲了过来，并且在切换成为了德塔天爪形态之后，便是以左右开弓的姿态顺利的压制住了这两只疯狂的怪兽。最终在一击迪斯修姆尖牙当中，这个失控的特供当即就是被打得清醒了过来，随后呢更是直接掉头就跑了呀。这里太可怕了，我怎么会在这里啊。如此一来的话，这一代的特供也就因此是幸运的存活了下来呀。毕竟要是再晚一点点的话，他可能就要跟这几位一起说拜拜喽。好的，以上呢就是本期怪兽大百科的全部内容了。不知道有多少的小伙伴喜欢这只造型奇特的怪兽呢？下期呢我们还是继续讲怪兽，主角的话就是这一位啦，喜欢他的小伙伴可千万不要错过喽。我是 BOSS 投资小卡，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